大家好啊！前两天呢去了趟天津啊，主要是看到那个爆炸案。天津的爆炸案呢，它新闻里啊，它讲的就几行字啊，一个是远翠中里啊，然后午门301室、凤起里6号门2门603室发生爆炸，造成呢3人死亡，多人受伤（括号均为轻伤），部分房屋受损。然后这里面呢说一个犯罪嫌疑人呢叫马某某啊，男46岁，已经被抓住了。这里面有一个离奇的点，就是利用烟花作案。当时呢，其实我没反应过来啊，怎么利用烟花作案呢？把整栋楼都炸了嘛。然后很好奇，我就过去看一眼。到现场之后呢，这个确实啊，找到了一些小的细节。像这个在凤起里小区的时候遇到了一个奶奶啊，这奶奶说起了这个马某某呢，可能杀人的动机是为了离婚啊，他是想杀死自己的妻子，以及呢和他岳父这一家人吧，当然也是传言啊。其实仔细想想，应该是可以理解的啊，也就是说，这是一个家庭伦理的悲剧啊。他不仅仅是他自己家的事情，他把别人家的楼房，也就是家给毁了啊，使这几十户人家，估计可能不仅仅几十户，上百户吧，是吧？也无家可归。所以我觉得这里面值得思考的细节还蛮多的啊。一个是呢，就是这个案件本身，这个马某某啊，为什么要杀掉自己的家人呢？我们绝不是仅仅简单的用变态两个字就能解释的啊。其实这种灭门案啊，曾经有过，就是也有过一些案例啊，就是匪夷所思的。但是呢，最后呢，发现呢，从人性的角度去解释啊，其实也是可以理解的。你像那个当年的大兴灭门惨案，他把自己的孩子、老婆，然后也是啊，老丈人都杀掉了啊，自己的亲爹啊也杀掉了，是因为这个乱伦啊，他老爹啊跟他老婆啊之间呢有事儿，最可恨的是最这个最令人惊叹的吧，惊诧的是还生了个孩子啊，那他老婆生的孩子那就差辈儿了，是吧？这就把人呢搞得精神错乱了，搞得崩溃了，也就是家庭伦理的失序，造成了一个社会公共的惨剧。所以我说这个马某某的作案呢，里面的动机啊，他可能也许是情杀，是吧？也许是为了钱啊，也许是社会的压力太大，也许是精神呢有一些障碍了。总之呢，这个矛盾呢没能化解掉。但我简单的一个直觉判断呢，估计还是因为钱的原因啊。46岁啊，那也就比我们年长几岁啊。中年人的失业啊，最近不是说咖啡厅里啊、星巴克里面都是这个岁数的人啊，也就是都没有收入了，是吧？假装呢上班，在星巴克里做一天。嗯，那如果长期是这种状态的话，当工作消失以后，啊，那人的抑郁的情绪就会累积。那跟家里人啊，跟他老婆之间，他会发生一些口角。发生口角之后呢，这个情绪升级的会打仗，会打架，打嘴架。如果有一点暴力倾向呢，可能就会动手。动手以后呢，那这个他老婆的家人呢就会帮腔，是吧？那两边呢，这个仇恨的矛盾就本来是社会外部的矛盾，就转移到内部去引发斗争了。所以谁也想不到，就是这是一个
传导性的，就整个社会经济的崩溃啊，在家庭伦理的这种秩序的崩溃啊，它是一个传导性的，它不是一个简单的说，呃，这个经济问题，它不是单向度的啊，就失去工作以后，它会引发一系列的社会问题。所以之所以啊，这个我感觉是还是因为钱啊，也是因为这个中国人的观念里面，其实也就价值观层面，他可能最在意的排在第一位的就是钱。你说他像当年这个什么潘金莲似的，是吧？想有自己的情感的诉求嘛，想跟小三儿结合，然后原配不同意，然后把原配这个杀掉啊，这样的概率啊，我觉得还是低于有可能啊，但是还是低于钱引发的这种压力啊引发的惨剧。再一个就是，嗯，这个爆炸啊，爆炸的细节呢，其实值得思索啊。人性的这种幽暗啊，真的是深不见底的啊。你想想，他用了这种烟花，他如果是激情杀人，他像那个大兴惨案一样，他是用刀还是用什么东西？要用斧子，它是一种激情的杀戮啊，他可能就是疯了，对吧？但你这里面如果是用烟花就不一样了，用烟花之后，它其实是有点谋杀的意思，它是蓄谋已久。然后他自己呢不在这个悲剧的里面啊，他如果是安然无恙，那就是他还想逃脱，他只想害别人，他不想同归于尽。那这样的话，就值得对这个人性进行批判了，对不对？就是他对自己的家人，居然用的心思那么细密，所以我就在想，他怎么用烟花同时引爆2个小区的这个现场啊？他可能是用这个大型的烟花，然后把煤气打开，然后让这个煤气让烟花来引爆了这个煤气，然后引发了这个煤气管道的更大的破坏，这是一种可能，对吧？我估计这个他也没有预期过这个爆炸的威力有多大啊，所以他不仅仅是把自己的家炸毁了，他其实炸碎了很多人的这个心灵。就在现场呢，有些孩子，那肯定他会留下那种非常恐惧的、非常痛苦的记忆，他一定是一声巨响。所以我现在还记得，就是我所经历过的这个，但是儿童时代所经历过的这个谋杀案呢，这个包括爆炸案呢，这个就是引发的那种恐惧感吧。我记得九几年吧，我上小学的时候，就是操场上来了一个武装直升机，我第一次看见这个直升飞机啊。这直升飞机呢没地儿停，就临时停到学校的操场里了。嗯，为什么呢？是因为这个爆炸了啊，是我记得还是一个武警的大楼，也是因为煤气啊，我不知道是因当时小啊，也不知道是人为的还是这个事故，但整个的这个威力啊，据说到现场了，有些大人去了回来讲呢，就整个楼都夷平了。那基本上就是比那个南联盟大使馆啊，这个导弹的袭击的威力，我觉得还大啊。嗯，还有呢，就是有一次上学在路上，一些人在打捞那个尸块，是一起碎尸案啊，是因为我们那儿的一个医院啊的里面的一个护士，她自己呢藏匿带那个叫杜冷丁啊，一种药品吧，它可以卖一个高价，就类似于毒品的功能的这种药品。结果呢，被他一个很木讷的男同事啊就知道了，就败露了。然后他引发了自己的这个谋杀的动念，他就把这个男同事引到自己家里去，然后他跟他弟弟同时呢作案啊，就把这个
这个木讷的男同事就给杀害了，并且碎尸了。这当时呢，在我们那个小地方啊，那种4、5线的城市，就引发了巨大的恐惧。就是我在记忆中还是被听说的啊，就是这多年以后，我依旧记得，就因为我们自己会一个孩子会脑补这些画面，非常恐怖。但是你想想，这个天津的爆炸案，他现场这些孩子们，他怎么就忘记这件事情呢？所以我觉得危害啊，远远大于新闻报道里的这几行字。就我们在现场之后发现人性的幽暗，发现了社会的压力的逼迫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卷入我们自己呢，如何能够逃脱这种经济的压力呢？就我们还是要做好更充分的准备啊！如果是失业的兄弟啊，一定是要找到一个新的系统啊。以前呢是给自己的总监打工，给自己的老板打工。现在呢，如果已经失业了，没有工作了，那么要进入一个新的系统，这是比较难的。所以我们找时间再聊一聊失业的话题啊，因为我也是有所感触的，想这个走出去啊，去抵挡这种钱的压力，这种债务的压力，确实是非常痛苦的，它会让人产生这种持续的抑郁的情况啊，所以希望大家就是共勉吧，啊，能够一起走出这个经济的困境啊，走出这种情绪的困境啊，然后我们也提防呢，就社会的这些凶手们就游走在这个社会的街上的凶手嘛，离我们远一点。那今天呢，我刚才看短视频啊，南宁的一个小姑娘坐那地铁的那个员工吧，被一个醉汉是吧拉倒之后呢，应该是有猥亵的情况，然后拉倒之后她在哭是吧？其实你想想，她就是正常的工作，突然就遭到了袭击，就社会它为什么会失序呢？就是失序以后啊，其实我们没有办法啊，没有办法，我们只能是小心点啊，控制好自己，冷静一点啊，不要跟自己小区的保安口角，不要跟自己的邻居谩骂，所以很有可能是你的邻居就是杀掉你的那个人啊，所以大家呢，这个叫悲情时代已经到来，所以大家呢要小心点